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你即马所收听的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事相机》，由恒春仔为大家主持服务。即马要进行的单元是台语小常识。今仔日要为大家报告的是台语韵母的注音符号。来，咱即马就来练习一遍。就是阿公的阿。就是四三的阿。就是乌色的乌。就是可恶的恶。过来，这个是漳州音念泉州音念亲像漳州音无的或者是泉州音的无的就是鸭的就是红鸭的I，就是哀求的哀就是破哀歹的哀就是澳洲的澳就是好以后晓的后安就是安全的安配合介音伊就是高伊金的因配合介音有就是温度的温就是倒红灯的红影就是影响的影王就是王爷的王就是黄色的黄就是阿的暗就是暗时的暗就是林松的伊就是伊人的伊就是阴权的阴就是污染的污就是乌羊的乌。来，咱搁复习一遍。就是阿公的阿就是四三的阿。就是乌色的乌。就是可恶的恶。过来，这个是漳州音念泉州音念亲像漳州音无的或者是泉州音的无的就是鸭的就是红鸭的哀就是哀求的哀就是破哀歹的哀就是澳洲的澳就是好以后晓的后安就是安全的安配合介音伊就是高伊金的因配合介音有就是温度的温就是倒红灯的红影就是影响的影王就是王爷的王就是黄
黄色的黄，黄就是阿的黄，暗就是暗时的暗，唵就是人参的唵，伊就是伊人的伊，圆就是圆圈的圆，污就是污染的污，乌就是伊乌羊的乌。今仔日向大家报告到这。以上是韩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摄像机独家放送恒春仔的台语小常识，感谢收听，后回空中再相会。